谁吃到毒药就不用再吃了，对吧？对，而且另外一个人负责买单。 OK， 看我1回合结束战斗，来吧。我选择这个作为我的毒药。好，该我了啊。嗯，我选择这个当我的毒药。好了，是这个吗？是吗？不是，你快吃吧。这个不是，这是吗？中了吗？这个不是，是吗？不是。不是。还选吗？你不会跟我选同一个吧？不是吧？所以你选的是